刚才去妹妹新认识的同学家做客。你说家很偏僻，都是树的地方是别墅？对啊，走吧。哇，这么多手办得多少钱呀？100多。啊，全球限量才100多？100万？100万？那边还有呢。哇，还有这么多小马宝莉卡包啊！这些都是我要扔了的啊！你喜欢的话，那这些都给你吧。哇！咦，这个卡套怎么是金色的？定制的黄金卡套啊！好小众的词汇啊！哎，招财，你去哪儿？这是金箔，用来包书皮的。你看，这也行。哎，招财，你干嘛翻垃圾桶啊？这怎么都不要了？这是祖母绿。这不是我妈丢了很久的戒指吗？找到就好。是2个雪糕吧？那我们先走啦。找到戒指就请我们吃个雪糕啊！就是啊。走吧。Later。刚刚那个苹果好像是金